这个裙摆真的超美的哎、欸，它是整个就是面料用料非常实在，又比较大片一点这种设计，那你的这个裙摆的弧度就会变得非常漂亮。那这个的话比较不会有局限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穿。然后肩带它还可以调整，对，所以其实基本上我165穿起来，你看我可以调整到就我自己最喜欢的长度。这个配色就是有带一点就是橘红色的这种小花朵，然后还有一些这种就是小枝叶啊之类的比较大地色系的这种配色，它是做这样子有一点圆弧状。这样子小露背感的，那当然如果你们真的是去去海边也可以穿，可以穿比基尼外面就套这一件也很好看。然后呢前面这个绑绳如果大家不喜欢的话，它是可以做拆掉的。然后呢它整个的飘逸度，我觉得黑色这件也很美，因为我觉得它是黑然后微带紫色，我相信站员大家看到这个满满的面料应该就有感觉到。那我身高的话是160公分，我现在这样子把它拉起来的话大概是到脚踝的长度，我觉得是非常优雅而且不会压身的感觉。背后的话它是做比较低一点点挖背的设计，所以我觉得里面穿个简单的 bra 其实就可以了。